大家好，我是老张，好久没有上传视频了，最近的工作比较忙。今天呢，我想分享的是关于 Adobe Audition 的几种音效 delay 延迟，还有 echo 回音以及 reverb 混响。还是那句话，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jump into the video. OK， 和往常一样呢，我们先进入 Adobe Audition 的界面。进入界面之后呢，我们打开 Effects 这个菜单选项，我们在这里找到 Delay and Echo 这个选项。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3个选择的内容，第一个是 Analog Delay， 第二个是 Delay， 第三个是 Echo。从字面意思上来理解的话， Analog Delay 就是模拟信号这种方式的延迟，第二种就是基本模式的延迟，或者是说数字信号的这种延迟方式，第三个就是 Echo 回音的这么一种音效。在这个下面呢，我们可以找到 Reverb， 也就是混响。这里有5个选项，我们稍后会一一的去看。那么在进入具体的就是如何去使用这些效果之前呢，我们先来搞清楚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在声音处理当中会去使用到这些效果，使用这些效果的场景一般是什么？具体来说，我们一般在看电视节目，或者是说尤其看那种电影的预告片当中的话，会出现那种话外音，对电影进行一个简单的介绍，或者是说在看电视节目，例如《我是歌手》或者是《中国有嘻哈》这样的综艺节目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话外音，对整个剧集有一个开篇的一个引导，或者是说在听电台的时候，一般它的专业术语叫做 DJ drop， 就是说，这里是谁谁谁谁主持的，或者是FM 调频多少多少的。那么这个东西呢，一般从电台的角度来讲的话，叫做 stinger， 英文叫做 stinger。在这里呢，我先录了借用中国有嘻哈这个开场白，我录了这么一个东西，然后呢，大家先听一下，就是使用 delay 就是延迟这种效果的话，它一般是在什么样的场景下进行？我们先来听一下我录的这段，我们叫做 stinger 吧，或者开场，或者是话外音这么一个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这段声音呢，没有加入任何的第三方效果，也就是利用我现在正在录音的这个麦克风录入的。我只是对这段声音的背景噪音进行了一定的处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如何使用 delay 这个效果处理这段声音。我们在这里打开 Effects， 然后找到 Delay and Echo， 然后进入 Delay 选项。进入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预设栏，它当中有很多的预设式数值，我们先不用管它，我们就用这个默认值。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这2个选项，第一个是 Delay Time， 就是延迟时间，第二个是 Mix， 也就是当这个延迟时间的一个数值和人声最后产生效果，最终达到的一个效果值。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延迟时间这里用的这个计量单位是毫秒，一般来说1000毫秒等于1秒。然后我们看这个 mix 呢，它的最小值是 dry， 可以看到最大值是 wet， 也就是说当我们把这个选项拉到最小的时候，它是一个纯干声的一个状态，也就是它的delay 延迟的效果是最微弱的，或者是说最微小的。当把它拉到最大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是个 wet， 也就是它的混音的这种延迟的效果是最明显的。它的预设值是 75% 这么一个状态。那么在我们处理这段文件之前呢，我们先搞清楚一个概念，就是 delay 它的数值上的一个调整。一般来说0到30毫秒这个区域的话，我们从听觉上来听的话，它还是一个声音，并没有那种很明显的这种延迟的声音。只是说会听到一些类似于就是像电流声或者是那种
有那种嗡嗡的感觉。从专业术语来讲的话，他们叫做 flanger 或者是叫做这个 phaser。这个东西在效果当中的话，也还有专门的一个效果。我们打开效果栏之后，我们会发现，它在这个 modulation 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 flanger， 还有一个 phaser。这里呢，它是以单独的这种效果出现的。那么其实通过 delay 的话，也是可以调整出这种效果的。我们先呢，将它放到一个比较小的值，比方说我们放到4，我们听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们把它调到29，听一下，看听觉上是否有很大的差异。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们把这个效果关掉，然后再预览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个呢，很明显可以听到，就是在0到30毫秒这个区间的话，我们听到的还是一个声音，只是说声音呢当中带了一些些微的电流声，也就是我刚才提到的 flanger 或者是 phaser。具体的这个 flanger 和 phaser 这种效果模式，中文的话，我坦率的讲，我也很难去解释，因为我不知道中文怎么去表达它。它具体的一个效果的话，我们后面会看到。那么，当我们将这个数值调整到了30以上的话，我们就会很明显的听到这个延迟的一个效果了。比方说，我们现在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们接下来呢调整一下这个 mix， 然后大家可以听一下具体的它的一个效果。我们的现在的目前的状态是50毫秒，然后我们接下来调整一下下面这个地方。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们可以很明显听到的，通过这两个数值对声音的一个影响。那么这个就是 delay 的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使用。那么至于上面这些预设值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很多，比方说100毫秒，我们在自己的这个左边去进行调整。那这个指的是双声道的一个文件。目前我们看到的是一个 mono 文件，就是单声道的一个文件。那么后面这个 bounce 啦，还有一个 mono repeater 啦 out of time， 这个呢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看一下它具体的一个效果是什么样一个状态。那么这个就是针对于 mono 文件，就是单声道文件 delay 上的一个调整。它唯一的区别就是我们去控制这个0到30毫秒这个数值区间，我们要的是这种就是类似于有点电流声，或者是说有点那种非相位声音的那种感觉。那么在大于30毫秒以上的话，就会听到比较明显的一个延迟的一个效果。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在双声道，就是立体声的这种文件模式下 delay 对整个声音的一个影响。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将刚才的这段声音把它转换成一个 stereo 立体声或者双声道的一个模式。那么点击右键选择全选，全选之后呢，我们在这里找到一个选项叫做 Convert Sample Type， 点进去之后呢，我们上面的这个采样率我们不用去动它，所有东西都不用动，然后我们在这里选择 Stereo 这种声道模式，然后点击 OK。 点击 OK 之后呢，我们会发现刚才的单声道文件变成了一个双声道的文件。这里是左声道，这里是右声道。我们先预览一下，听一下它和单声道是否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区别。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从听觉上来讲的话，我个人感觉没有任何的一个区别。
但是从编辑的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它是不一样的。在双声道的模式下，我们可以去调整左右声道各自的一个通道的一个功能。比方说，我现在关掉这个左声道，这里是中国 hip， 打开这个左声道。这里是中国 hip hop 史。在立体声的模式下，我们在 Adobe Audition 当中的话，就可以很方便的去控制它左右声道的一个状态，对它左右声道进行一个单独的编辑。接下来呢，还是和刚才一样，我们进入 Effects， 然后呢找到 Delay 菜单。进入之后呢，我们会发现在双声道就是立体声的文件模式下，它这里的菜单呢也发生了一些变化，它出现了2个声道不同的一些调整的一些数值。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会介绍一个小的一个技巧。那么这个调整方式的话，很多做这种电台的，或者是说做一些音乐混音的人都会用到。也就是说，将左声道或者右声道其中某一个声道的延迟将它关闭，然后呢，只留下其中一个声道对它进行一个延迟，达到的目的呢，就是可以让整个声音显得更加有空间感，或者是更加有立体的一个感觉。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将左声道，我们将它的延迟调为0，就是不添加任何延迟的一个效果。在这里呢，右声道我们添加一个40毫秒的一个延迟的效果。然后呢，我们预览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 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没有这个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 hop 史上从听觉上来讲的话，确实整个的声音的立体感增强了。但是呢，这个调整方式呢，它也有一定的问题。比方说呢，我现在呢选定这个文件，这块文件，我只对这段话对它进行一个效果上的一个调整。我们选择点击确定应用，应用之后我们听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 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立体声的效果很明显，但是从波形上我们依然可以观察到，那么左声道的这个部分呢，它的波形更大一些，而右声道它变小了。也就是说，通过这种方式去增加立体声的一种听觉感受的话，它的问题就在于会将你所调节效果的这个声道的话，它的声音音量会变小。那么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呢？其实很简单，我们将左声道静音掉之后，选定这个部分，然后呢，在这里音量将它加大一些，就解决了这个问题。如果说你个人对声音的要求比较高的话，最好还是去调整一下这个左右声道的一个音量。中国 hip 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个呢就是单独的对一个声道进行一个延迟处理，它所产生的这种立体声的一个效果。那么还有另外一种效果呢，就是对左右声道进行一个反向的一个处理。比方说呢，我在这里呢把它调成一个负40，在这里呢是一个正40。我们听一下这样的效果是什么样的。中国 hip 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那么通过这样做的话，就很好的抵消掉了左右声道的它的延迟的一个效果。那么这种调整方式它所解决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比方说这个我们在录音的过程当中，尤其在唱歌的过程当中，你的音调不准了，或者是高音低音之间不平衡的话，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这种调节延迟方式的这种延迟时间的这种方式去调节你的一个声音，将声音拉回到一个正常的一个音调的一个状态。那么如果你不想要这种就是过于延迟的这种声音的话，刚才我们提到过一个值，就是我们将它调整到一个比方20这个值的话，这样它的
延迟的一个效果就能稍微减弱一些，整个的声音的话也会显得更有磁性一些，也就是回到刚才提到那个 flanger 或者 phaser 那种效果。调整完之后我们听一下效果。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这个就是在双声道模式下 delay 对声音产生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效果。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在多音轨模式下如何单独的对它进行添加一些 delay 的一个效果。我们还是回到刚才的这个单音轨的文件界面，在这里的话，我们先新建一个多音轨文件，名称呢和刚才一样，还是叫做 Stinger， 然后呢点击 OK。进入之后呢，我们就进入了多音轨文件的一个界面。那么在这里，我们直接将这个单声道文件的话，将它拖入进去。它这样做的好处在于，就是我们不需要在这里重复像刚才我们就是把它单音轨文件转换成一个立体声文件的这么一个操作步骤。我们在这里的话，直接可以就是应用一个双声道的一个效果。为什么在这里可以使用这个双声道效果？因为本身我们在设立这个多音轨文件的时候，这个音轨它就是一个双声道的一个音轨。具体的话，我们打开这个效果栏，进入效果栏之后呢，我们打开 delay， 在这里我们很明显会发现，这里的菜单选项的话是一个左声道，一个右声道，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去应用这个效果。我们预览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那么通过多音轨的这种界面的话，就是可以很快速的去处理单音轨跟多音轨之间的这样一个关系。另外的话，很多这种电台制作了，或者是说一些声音后期的人还在利用一些比较简单粗暴的一些方法去达到一个 delay 的一个效果。当然它也更灵活一些。比方说呢，我们刚才已经在这个音轨当中拖入了这段文件，那我们在音轨2当中一样的拖入这个文件，拖入之后呢，我们将这个地方放大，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的计量单位还是以秒为计数的。那么它的好处就在于的话，我们可以手动的去调节这些东西。比方说，我呢人工的手动去调节它相对来说滞后一些这个部分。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通过人工手动的这种音轨这种模式的话，我们还是可以达到延迟的这么一个效果。那么这个也解释了延迟的本质，也就是说声音在时间上的一个滞后。如果说这个效果太明显的话，我们可以往前拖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那么关于这个声道的调节的话，同样我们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去调节它。比方说我在这里把它调成一个66，那在这里的话这是一个右声道，把它调成一个66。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听一下，左右声道的话也可以达到刚才我们在单音轨这种模式下可以达到的一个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那么这个就是在多音轨的这种文件模式下，我们可以对单音轨文件做的一个延迟的一个处理。当然达到的效果都是一样的，但是在多音轨的这种界面下操作的话，更加灵活一些，我个人这样觉得，或者是说你可控制的这种选择性更多一些。那么这个就是基本上对于 delay 简单的 delay 这个效果的一个使用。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analog delay， 也就是模拟信号 delay 的这个效果和就是简单的这个 delay 它有具体的有什么不同，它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我们还是回到这个话外音的立体声的这个界面。回到这个界面之后呢，我们打开 Effects，
进入 effects 之后找到 delay and echo， 然后呢 analog delay 就是模拟信号的这种类型的一个延迟的一个效果。我们打开进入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预设，预设呢有很多项。这里呢会看到一个可能大家比较感兴趣的，叫做 robot voice， 就是机器人声音。关于这个预设呢，我们稍后来看。我们先回到它的默认值。那下面有3种模式，第一个是 tape， 第二个是 tape-to， 第三个是 analog。第一个呢就是从字面意思理解的话，就是那种磁带的一个声音，就是磁带的感觉。第二个是磁带加那种电子管的。第三个就是模拟信号的。至于这3种的一个具体的区别，从本质上来说，它们没有很大的区别。但是呢，从具体效果来看的话 ，analog 是相对来说最温和的一种，从效果显现来看是比较温和的，而 tape 还有 tube 嘛，更加的明显一些。这个 tape 呢，次之。为了更明显的或者更明确的去表达3种效果的不同，我们可以先使用当中的一个预设，也就是这个 robot voice， 看一下这3种效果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形式。我们现在先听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是 tape 的一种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个是 tape-to 的，我们再看一下 analog 这种效果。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我们可以明显听到的话，就是3种模式，它在对声音整个作用的效果上来说，它的程度是不一样的。analog 相对来说保留的这种人声的部分，温和一些。那么 tape 和 tape-to 的呢，它们会显得更激进一些，所以我们听到的那种电子的这种声音的话更明显一些，因为这里的预设的话是一个机器人的一种预设声音。那么还是回到一个默认值。我们来看第一项 dry out， 就是人的一个干声。那么这个声音就是把它放到最大的话，就是说我们在原本的这个文件的人声它的输入的一个过程。第二个是 white out。white out 就是说，当你把它调大的话，它的 delay 就是延迟的这个效果会更明显一些。把它放小的话，它延迟的效果基本上就没有这个效果了。这2个的调整逻辑是和刚才我们那个 delay 是一样的。它当中有一个 mix， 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有一个 dry， 有一个 wet。那么下面这个呢 delay 就是刚才看到的 delay time， 它也是以毫秒作为基础单位的。那么这里还有一个 feedback 呢，就是从字面意思上来讲的话，叫做回馈或者说反应音。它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呢？我们回到默认值之后，我们来调整一下这个 feedback， 然后看一下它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们可以听到它这个 feedback 呢，从字面上意思刚刚讲了，就是一种回馈音。那么这个也是 analog delay 和 delay。刚才我们第一个看到 delay 的一个效果，最大的一个区别在于就是它可以将这个延迟音可以无限次的这样放大。就是类似于我们在看那种恐怖片了，或者是说那种类似于像一些千里传音这样的一些武侠剧的时候，类似于这种就是很广泛的这种音，它可以无限的这样去传递下去。那么这个就是 feedback 它的一个调节值。所以说在调节这个值的话，一定要小心。这个值如果说你不做什么特殊效果的话，一般不要把它调得太大。那么下面这个 trash 从字面意思上来理解的话，就是垃圾的意思。那么在这里呢，它具体是一个什么样的含义？就是说在我们加了延迟这种效果之后呢，会将声音当中的一些高频区把它放大。
那么 trash 呢，我们去调整这个值，可以有效的将这些高频相对来说比较刺耳的这些声音，将它去除掉，或者说减弱这种效果。那么这个 spread 呢，就是去扩散它整个就是加了延迟这种效果的一个立体的一个扩散值，将它的扩散值放大的话，它的立体感会更强一些，就增强它的一个立体感。基本上呢，这些选项呢，大概就是这些意思。那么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去寻找到我们一个想要的值，就针对我们这段声音，我们调整到一个我们自己想要的值。我们还是回到默认，然后呢，把它调到一个我觉得比较 OK 的一个值。我们现在先预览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我个人觉得呢，这块的这个 delay 还是就是说它的延迟的声有点大，所以说呢，我把它调到一个78的一个状态，然后呢，我们把这个效果就是 wet 调到20左右，然后干声呢调到80，看一下这个效果是什么样的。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OK， 我个人呢还是比较喜欢这样的一个状态的。那么这个就是 analog delay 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调整，或者是说它的一个效果。从数值上来说，它没有一个具体的一个数值，就是让什么样的效果是最好的。但是呢，在这个 delay 值这块儿，就是相对于 analog delay 来说的话，很多就是做音乐的也好，或者说做这个人声后期效果的话，他们一般会将这个 delay 值调整到180这个值。那么为什么要调到180呢？这个是和怎么讲呢？就是声音的这种传播学，还有他们的声音工程当中，很多人试验出来的一个值，很多在一些歌舞剧当中了，还有一些影音背景的当中的话，他们给声音一般来说就赋予这个值，会让声音听起来会更加有动感，或者是说更加有那种立体的一个状态。那么我们调到180之后，我们大概听一下这个状态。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OK， 那么刚才达到的效果是不是很像那种就是很多人在高处拿一个大喇叭，然后再向全场的观众在喊话的一种效果？那么这种效果呢，就是可以通过 analog delay 这种模式做出来。analog delay 的话，相对于 delay， 我们刚开始用的那种 delay 的话，它的应用会更广泛一些，尤其在音乐的后期制作当中，它是被广泛的使用的。尤其使用这个 feedback， 还有 trash， 还有 spread 这三者的这个调整是非常微妙的。这个大概就是 analog delay 的一个使用方法。OK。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 echo 这个效果，也就是回音这个效果。和刚才一样，我们打开 effects， 然后进入 delay and echo， 打开 echo 回音这个选项。进入之后呢，我们发现这里也有很多的预设，它当中还有一个 analog delay， 就是模拟信号的这种 delay 的这种效果。我们再看下面这几个菜单 delay time 和刚才的 delay 和 analog delay 都是一样的 feedback。和 analog delay 就是一个回馈音，这里的 echo level 呢，就是回音的一个级别，调大的话，它的回音的效果更明显；调小的话，它的回音效果就比较微弱一些。和刚才的那个 wet 和 dry 是一个原理吧，一个东西。它唯一的不同就是在这里有一个 successive echo equalization， 这个东西呢，就是我们可以在调节的过程当中对所产生的回音效果的频率进行一定的调整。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86、172、344，
这个呢就属于低频区，然后689了1.4K 这些就是属于中频区，那 7.4K 以上的就属于高频区，可以在这里进行对回音的这种效果的频率上的一个处理。那么实际上它这个效果的它这个功能的补充的话，就是对我们刚讲的 analog delay 当中的那个 trash， 就是对高频区一些比较刺耳的，或者是说低频区的一些隆隆声了，进行手动上的一个调节，或者是说我们也可以使用它的预设，我们进行预设调整。我们比方说我们打开这个 Spooky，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EQ 这块的话，它就会频率上面会发生一些变化。像这个 Dedicate Whispers， 它就是将所有的低频区基本上可以说全部去掉，然后呢只留到一个中高频区的一个频次。那么我们先听一下它的一个效果，我们选一个 Spooky 吧，然后听一下它的效果是什么样的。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从这个单音轨或者是说 mono 文件、单声道文件来讲的话，用回音 echo 这种效果的话不是很明显，所以说呢，我们在这里进行一个全选，然后呢把它转换成一个 stereo， 就立体声文件。转换之后，当然它本质上不是一个真正的立体声文件。我们呢，为了让这个效果更明显一些，我们要先进行一个 delay 的处理，就是将它的左右声道这边的延迟稍微变化一下。我们点击应用，应用之后呢，我们预览一下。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OK， 接下来我们再使用这个 echo， 让它的效果更明显些。在 stereo 就是立体声的这种状态下，它的菜单和之前的两个 delay 和 analog delay 都是一样的。我们看到它有左声道跟右声道的一个选项。我们在这里的话，就用它一个 analog delay 的这个效果，我们听一下整体的一个状态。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我们可以听到，基本上它和我们之前刚才提到的 analog delay 就是这个效果的差不多，但是呢它这里有一个选项是比较特别的，就是这个 echo bounce， 也就是回音的一个跳动。从字面意思上来理解的话，就是回音跳动的意思。当你选择这个选项的时候，它就能产生一些那种立体声环绕，就是左声道突然跑到右声道，右声道突然跑到左声道的这么一种环绕的一个效果。我们打开这个效果，我们在目前的这个文件下听一下它的效果是什么样的。这里是中国 hiphop 史上第一次超级聚会，这里是华语 rapper 的第一次全球集结。效果呢不是很明显，因为我刚才提到了，本质上我们这段声音呢，它不是一个真正的立体声文件，它只是说在录音的过程当中，我们刚才通过手动的模式将它从视觉上调成了左右声道的这种模式。那么为了更好的显现这个 echo bounce 这个效果呢，我这里找到了一个真正的立体声文件。我们可以通过文件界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发现它的左右声道的文件波形有些许的不同。比方说这个位置，我们看到它不是一致的一个状态，这里有一个，比方说它相对应的这个地方也不是一样的，包括这个地方，比方它的声音比较大，这个声音比较小，所以说这个是一个真正立体声文件。那么在这个立体声文件当中呢，我们再使用一下 echo 这个效果，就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 echo bounce 的效果，听起来会更加明显一些。我们打开 echo， 进入之后呢，我们选择这个选项 echo bounce， 然后呢在一会儿预览的过程当中，我会实时的关闭效果或者开启效果，为了大家更明显的听到这个效果的一个作用。 OK， 我们现在开始预览一下。
这个是关闭的一个效果。这个是关闭的一个效果。关闭之后呢，我们就能听到它是左右声道的一个状态。开启，关闭，开启。OK， 这个基本上就是 Echo 的这个效果的一些设置了。从这个混音这个角度来讲的话，Echo 的这个效果对于很多录音的人来说不是很常用的一个效果，因为它的效果处理上面没有像 Analog Delay 来的那么直接或者明显或者好操作一些。因为它这里的像这个 Successive Echo Equalization 这个就是持续对 Echo 进行一个中高频区或低频区的一个调整，是比较繁琐或者说是过于专业化的，不是那么傻瓜式的。所以说在这里你还不如直接去使用 Analog Delay 那种是来的更简单。但是呢，我刚刚讲的它这里的 Echo Bounce 的话，它就是能产生刚才我们能听到的那种左右声的这种环绕的一个感觉，在一个真正的立体声文件的下面的一个状态下，它就是这样一个状态。OK， 这个大概就是 Echo 的这个效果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使用。最后呢，我们来看 Reverb 这种效果，就是混响。我们进入 Effects， 然后在这里找到 Reverb。进入之后呢，我们会发现这里有5种的 Reverb， 就是混响模式。那么在具体的调节之前呢，我们先搞清楚什么是混响。混响本质上来讲的话，就是对我们周遭环境的一个模拟。比方说，我现在在一个房间里面录音，那它就会模拟就是我在房间里面的这种声场的感觉，或者是说在大厅里面，或者说在车里面。通过混响这种模式呢，可以将人声变得更加自然、更加真实，达到我们想要的某种场景效果。举例子来说，就像那种什么什么谁谁谁讲鬼故事啦，比较空旷的田野啦，都是要通过混响这种模式来调节出来的。我们来看第一个 Convolution Reverb。从字面上来理解的话 ，Convolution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具有画面感的一个讲故事的一个内容，就是用画面感的东西将它表达出来。那么我们进入这个混响模式，进入之后呢，我们看到上面有预设，然后有各种模式，然后呢，我们暂时用默认这个选项。然后第二个呢是 Impulse 它的中文意思就是信号源。那么在信号源这个选项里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项就是 classroom 教室，第二个是空的房间，第三个是 endless tunnel 就是地下通道、画廊，有大厅，还有在车里边的一些效果，还有就是在洗澡的这种场景下。那么这边还有一个 load， 我们打开之后呢，这个 load 呢，我们看到它弹出来一个菜单。那具体来讲的话，就是如果说我们现在在一个公园里边，人声比较嘈杂的话，我们可以用自己的录音设备将这种环境音录下来之后呢，形成一个音频文件，然后导入到这个模式当中，跟自己的人声然后混合起来，达到某种声场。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先选择一个空旷房间，听一下它的一个效果。这里呢，我选用了一段音乐的干声，也就是 a cappella， 然后会让它的效果听起来更明显一些。我们先听一下。If you feel sad, afraid, if you make
best, just call my name. I will be in your life, so you have to resist, 'cause you get. OK， 通过刚才的这个试听的话，我们大概就能搞清楚这个 convolution reverb 的它的具体的一个含义了。也就是说，模拟某种环境音。那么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各个选项。第一个是 mix， 也就是说，混音的意思，就是将这个我们想要的这种背景环境音和自己的人声完美的融合的这么一个选项。那么这个就是调大调小了。那第二个就是 room size， 就是我们想要的这个房间的一个大小。第三个 damping LF damping 呢，我不知道这个中文版是怎么去翻译这个东西的，可能会翻译为阻尼这个词。理解起来什么叫阻尼，真的我自己也不是很清楚。那么实际上它在这块的一个意思呢，就是说，调整这种混响的一个效果的一个大小。那么 LF 呢，就是 low frequency， 就是低频区。那么下面这个是 high frequency， 高频区。那么下面这个是叫做 pre-delay， 就是我们在产生这种延迟的效果或者声场的效果之前呢，预加一个，就是在这个效果产生之前预加的一个效果。这个相对来说比较专业化了。其实呢，我们在使用这个 convolution reverb 这种效果的场景下呢，更多的是选择我们想要的某一种声音模式。比方这个 living room 选择之后呢，我们在听的过程当中对它进行一个选择。那么这里还有一个 width 呢，就是整个声场我们模拟出来的这个环境的一个我们叫做空旷度吧，或者是说它的一个反应度。那最后一个 gain 呢，就是对整个效果或者说人的干声的一个效果进行的一个放大的一个处理。我们在这里呢，我们选用第一个叫做 cold house， 就是说一个典型的一个房间。然后在这里呢，我们选择这个 living room， 也就是卧室。然后听一下这段的一个效果。我先将这段文件呢给它恢复到原来这个位置，然后我们来预览一下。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believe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Every day I feel that you always be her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OK， 这个呢基本上就是 convolution reverb 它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调节方式了。具体的我们如何去调节它，完全是根据个人的一个喜好。那么我刚刚讲了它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说可以自定义这种声音声场，通过什么去实现？我们可以通过这里的 custom， 就这个选项弹出来之后，你看这里有一个叫做选择 impulse file， 就是选择一个信号源。这个我们可以自己去通过手机录制，或者是说通过其他的一些录制。选择之后呢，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 load， 就是加载这种模式，将这个模式加载进去。那么这个就是 convolution reverb， 这个使用起来是非常方便、非常简单的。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一个比较常用的混响效果。我们在这里找到这个叫做 studio reverb， 从字面意义上来理解的话，叫做录音室混响模式吧。我们进入之后呢，我们看到它的选项的话更加的细致一些。我们来看第一项叫做 room size， 就是房间的一个大小，通过这个调节选项可以进行调节。第二个叫 decay 呢，在我们之前的视频当中，就是在去除背景噪音当中经常见到它。从查字典来看的话，它是衰弱的意思，就是衰减度的一个含义。那么在这里呢，它表达了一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产生的这种混响效果，我们想要它那种
影响的话，是一种持续状态。我们想让它的持续时间变长的话，我们就将它这个数值拉大。我们可以看到它后面的这个计量单位也是以毫秒的。如果说我们想将这种影响缩小的话，我们将这个数值调小。那么第三个 early reflections 呢，从字面意义上来讲，就是它的一个反应度。如果说硬去翻译的话，就是实际上呢，它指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模拟的是一种混响的一种效果，也就是不管是回音也好，延迟也好，当我们在某种场景下进行录音的时候，声音反射到墙壁上面，或者反射到门上面，或者是只要反射到它周遭的某一种物体上面产生的一个反应音，你可以将它称为回音也好，或者是说它的一个反应弧度也好。那么第三个 width 呢，和刚才 convolution 当中讲的是一样的，就是整个混响效果的一个广泛度，在这里可以调整。那么这边的 high frequency cut 和 low frequency cut 就是和 convolution 当中是一样的，就是一个对高频区跟低频区的一个去除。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还是以赫兹作为计量单位的。那么这里也出现了一个 damping， 也就是刚才讲到的一个阻尼。那么下面是一个 diffusion 扩散。在这里呢，这个 damping 和 diffusion 它们是相互对应的一种关系。damping 呢，就是当我们将这个数值调小的话，整个混响的效果会被有效的过滤，但是它不是完全阻隔的意思，它只是说一种过滤的一个状态。那么这个 diffusion 呢，就是将这种混响的效果进行一个二次扩散。所以说呢，在这个调节选项当中呢，关于这个就是混响效果的话，如果说我们要将它人为的去放大缩小的话，我们需要注意的值应该是这个 decay width 还有 damping 还有 diffusion 对它进行调整。那么下面这个 output level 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比较熟悉的，第一个是 dry， 第二个是 wet。 dry 呢就是原本的一个人声，当我们拉大的话，它整体的混响效果会缩小。那么这个 wet 呢，当它拉大的时候，它的混响效果就是最大化的一个状态。我们在这里呢，我们先选择一个预设值，叫做 room ambience， 就是房间的环境音这么一种状态。我们预览一下这段文件，对这段文件呢进行一个简单的一个调节。具体听一下刚才所说的这些数值都能产生什么样的一个效果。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believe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Every day I feel that you always be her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If you look OK， 当中呢，我刚才对这个 decay 进行了调整。我们的这个数值大小的话，对它的整个的声音，就是这种混响效果的一个我们叫做穿透力或者它的持续性影响还是比较大的。我们在这里再进行调节一下，大家可以听一下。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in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OK， 这个就是 Studio Reverb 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调节方式吧。另外呢，它为什么说是比较常用的？因为它总体来说更加的自定义化一些。因为我们可以通过它的预设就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drum plate， 就是我们叫做鼓点的一个东西。然后呢，大的房间了，还是吉他的放大器的一些模式的一些预设。这里是一个 vocal， 也就是人声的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最大化的一个，就对人声的混响的一个状态。
点击之后呢，我们会看到这里的房间的大小被调到了100，然后 decay 呢是一个5000多，然后呢整体的数值都产生了一个变化。我们看一下它 vocal reverb 这种效果是什么样的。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是非常空灵的一种状态。那么这个就是差不多这个 Studio Reverb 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东西了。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叫做 Surround Reverb。在这个位置 Surround Reverb 我们从字面意思上来讲的话，就是叫做环绕混响的这种模式。我们进入之后呢，我们会发现它这里的声道是非常多的，有右声道，有左声道、右声道、中声部，还有一个低频区效果。这里呢是一个左环绕立体声，然后这里有个右环绕立体声。它具体呢是对一些 5.1 环绕立体文件和 7.1 环绕立体文件进行的一个混响处理。那么这些文件呢，就是我们经常听到那种所谓的杜比音效。或者是说全息音效或者立体音效。在这里呢，我们先将它的默认值调为 default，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又叫做一个输入的一个选项，这是它的中声部，这是它的低频区，都可以进行自定义的一些操作。那么中间呢，就是关于它的混响方面的一个操作。那么这些数值呢都是比较熟悉的，它唯一的多的一点就是它有一个叫做 surround width，就是对整个环绕的这种感觉的一个广泛度进行的一个调节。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输出部分的一个调节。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可以对每一个声道进行一个调节。这是一个中声部，然后这里呢是同样是左声道、右声道，然后这是一个前声部、后声部，最后呢是一个对整体的输出进行的一个 mix， 也是一个混缩。这里呢就是 gain， 就是增加它的音量或者增加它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效果。我们可以还是选用这种文件嘛，因为可能效果不是特别明显，因为我在这里呢没有一个 7.1 或者是一个 5.1 的环绕立体声的一个文件，但是我们大概可以预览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在这里呢，我选择 All Mixed Up， 就是所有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混合模式，然后我们听一下它具体的一个效果。There's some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hat's only her. Can't believe me. Transparency I find in her heart. She knows who I am and all that live in me. So if I trust in you, you have to trust in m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Every day I feel that you always be here. Caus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till not to the end. OK， 它和我们刚才使用的这个效果叫做 Studio Reverb 这个效果的话相比的话，它的选项会更多一些，尤其是针对于这种多通道或者多声道的这种文件。当然它的使用场景也是不一样的。这个基本上就是 Surround Reverb 它的一个使用场景了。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混响效果叫做 Full Reverb。我们从字面意思上来理解的话，叫做全向或者全景的这么一个混响效果。打开之后呢，我们看到它是这么一个界面。本质上来说的话，它是一种数据化的混响调节。那么这个工具的话，更多的应用于整个的一个音乐录制的一个场景，就是说它的选项更加的专业化一些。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专门针对于混响的一个调节，还有一个房间的一个反射弧，我们可以 early reflections， 刚才也看到这个选项，具体的一些数据的一个调整。这里呢对整个房间的维度还有一个调整，这里有宽度还有一个深度。那么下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房间的一个甚至房间的一个维度的一个大小，在这里都能看到。然后我们调节上面的预设值的话，比方说我们在这里有叫做足球场模式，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数据的话也是随之改变的。
那进入这个 coloration 之后呢，手动的可以去对频率进行更加细致的一些调节。所以说这个 full reverb 呢，它的话还是偏向于那种更加专业一些的人士，尤其是说对于搭设这种混响场景的人来说，从软件层面来操作的话，他们操作起来会更加的得心应手。那么对于普通用户来讲的话，我们比较常用的还是说第一种叫 convolution reverb，相对来说傻瓜式一点。另外的话就这个 studio 我们自定义的操作，如果说需要对这个 7.1 和 5.1 文件进行编辑的话，就用这个 surround reverb。对了，这里还有一个 reverb。那么这个 reverb 打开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界面的话，相对于其他几种的话，它显得会更加简单一些，它的预设呢，也会更加少一些。具体的一些调节的话，和之前的也差不了多少。就我个人而言的话，我还是说，如果说从混响这个效果角度来讲的话，优先使用的效果还是第一个 convolution reverb， 就是这个模式，还有一个 studio reverb， 还有一个 surround reverb。基本上这3个效果的话，对于我们普通用户来说的话，就能达到一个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OK， 这个基本上就是混响，整体的一个操作界面吧。好的。这个呢，就是我个人对于 delay 延迟，还有 echo 回音、reverb 混响的一些认识吧。希望本期视频呢对大家有所帮助。那么其实做这期视频的原因呢，也是因为有一个网友给我发了一个信息，他发了一段就是类似于那种鬼故事，什么全息影像音效的这么一个东西。希望我讲一讲这个东西怎么做出来的。我相信大家看完这期的视频之后呢，自己也可以利用就是延迟，尤其混响这种模式，将那种音效营造出来。那么下期视频呢，我会讲一些那种特殊音效，类似于什么小编的那种加速声音的一些东西。希望大家关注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我是老张 ，Peace out。